51岁闫妮穿镂空婚纱秀曲线吊威亚起舞四少女，赤脚躺地上好敬业。近日，某剧组官方发布一则闫妮在片场工作的一些花絮片段。视频中的闫妮穿着白色镂空露背婚纱，脸上酒窝浅浅，眉眼弯弯，皮肤发亮，身材曲线傲人。跟他合作过的靳东曾经在采访中表示，由于闫妮在片场经常大笑，自己脸上的褶子变得更多了。连张国立都评价她说是演戏自带喜感的女演员。平时搞笑的闫妮气质形象俱佳，也为大众所知，早前更被胡歌当面承认是自己的女神。不过闫妮也曾一度被观众嘲笑身材被说胖，她并没有被这些言语击碎，在采访中透露自己认为人的年龄感无关外形，而是在于内心，坦言自己瘦身成功后内心也没有很大变化。经历过人生一路坎坷的闫妮，私下面对事业与家庭上的难题都表现出一种豁达的态度，还能在自己快乐时也能带动其他人欢笑。世人常说笑一笑十年少，或许正因为如此，她才会常有少女的感觉吧。